欢迎回到现代战舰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玩苏75将军，那是经过重置过后的打击机，我只是想来玩玩看而已。那不过不算强势，跟以前一样。那耐久呢是7800，不是太多，然后最高时速119.7，那就普通而已。然后转弯是110。那武器呢，经过大轮替了。那以前它的主要武器是匕首，但现在是 KH95。那剩下2个武器是 KH38跟雷霆2，那都是抗干扰的，所以不会被对方打击。但是由于雷霆的飞行速度太慢了，所以很容易被防空扫下来。所以我建议你把它当做是一台干扰型的飞机，就是一次倾泻大量的抗干扰弹药，去让你的匕首不对 KH95命中或其他编队的飞机去打击。那你就把它当做一台干扰型的打击机就好，毕竟一轮就20万，而且含机炮，大部分能打中也就18万，而且还有大量会被干扰或者是被拦截，所以大概就13-15万左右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战斗吧。哇，打不进去。好，回来吧。跟我想的不太一样，但是还是稍微打得了的。哦，死了。哇，转个弯，转个弯啊！两个俄亥俄有够讨人厌，下水里去啊！OK， 对面的巡洋也受重创，我们先出去吧，跟着队友一起扛伤害。好，那家伙也死了，剩航母。好，结束。哎呀，果然啊，还是不太行，还是靠我们轰炸机吧。哇，那家伙防空怎么那么强？虽然在队友旁边是没错啊。好，光荣死掉，队友都往左边走，我们就跟着往左。OK， 继续往我们的将军。应该丢失目标，换位置。哦，不被拦截的话，伤害还行。
应该要回水里了吧？都被我这样打了。好，走了。停在这里就行。不知道对面航母跑到哪里去了。哦，不对，对面已经没有航母了。伤害不够。哦，你也该死了，大哥。哦，他也死了，你就剩一个。其实我想要自己过去找那台潜艇。还有他自己过来，来吧！快点过来找我！身为潜艇，不是应该过来找我吗？好，结束。